10个让普通食材口感开挂的搭档，只需要加1滴醋或撒1小撮盐，就能逼出隐藏风味。第一个90%的人这辈子都没试过。渗透压的巧妙运用，酸碱中和的味觉欺骗，以及高温下蛋白质的酯化反应，这些我们厨房里几毛钱就能买到的基础调料，正悄悄地把普通的食材激发出成倍的鲜香，改变纤维的结构，甚至掩盖掉令人不悦的苦涩。本期世界探索站，为你独家揭秘10个让普通食材口感开挂的搭档，来一场餐桌上的味觉炼金术。第10名，煮水饺和面条。煮面条或饺子时，如果一直处于沸腾状态，水流的剧烈翻滚会轻易击碎面皮。当沸水中突然加入一勺冷水，温度迅速下降，面皮表面的面筋蛋白会因为受冷而迅速收缩收紧，变得更加强韧。这就是俗称的积水。它不仅能在物理层面防止面皮破裂露馅，还能让热量更平稳地向食物内部传导，确保面条和饺子外表 Q 弹劲道，内心熟透。第9名，煮大米饭。大米存放久了，内部的淀粉结构会变得紧密，煮出来容易干硬。在淘好米加水后，滴入2滴普通的白醋，微酸性的环境会极大地改变水质的 pH 值。这种弱酸环境能促使大米内部的淀粉分子加速吸水膨胀与糊化。加醋并不会让米饭变酸，因为醋酸在电饭煲的高温加热中早已挥发殆尽，留下的是粒粒分明、洁白透亮且不易变质的软糯米饭。第8名，吃西瓜和菠萝。在极甜的水果表面撒上极少量的盐，不仅不会变咸，反而会甜得发指。这在食品科学中被称为味觉对比效应。微量的钠离子会率先接触舌头，强烈刺激你的味蕾感受器。当随后的果糖涌入时，原本的甜味信号会被大脑放大约 1.5 倍。同样，吃菠萝泡盐水，不仅是为了这种味觉放大，更是利用盐水破坏菠萝表面的菠萝蛋白酶活性，防止这种酶去消化你的口腔黏膜，避免吃完扎嘴的刺痛感。第7名，拌肉馅。肉馅发柴是因为失去了水分。如果你直接把盐加进肉里，盐的高渗透压会把肉细胞里仅存的水分也抽干。真正的大厨会分次少量地向肉馅中打入葱姜冰水，冰水能降低肉馅在搅拌摩擦时的温度，防止脂肪提前融化。顺着一个方向疯狂搅拌，肉纤维会被拉伸，将水分和脂肪完美地包裹在一起，形成极其稳定的肉糜乳化体系。这样煮出来的肉丸或饺子，咬开的瞬间汁水四溢。第6名，炖老牛肉。老牛肉的肌肉纤维粗大，结缔组织坚韧。如果你只是一味地用高压锅猛炖，肉质依然会发柴。在炖肉时，用纱布包1小撮红茶或普洱茶扔进去，茶叶中富含的茶多酚和单宁就像一把把微观的剪刀，它们能在加热过程中迅速切断牛肉中坚硬的粗纤维，促使肌肉组织松散。不仅能让牛肉迅速软烂化渣，还能利用茶叶的清香，完美中和掉牛羊肉的腥膻气味。第5名，炒青菜。很多绿叶蔬菜如芥蓝、苦瓜、菠菜自带天然的生物碱和草酸，吃起来会有涩味。人类的味觉系统中，甜味受体的优先级往往高于苦味受体。在出锅前撒入极其微量的1撮白糖，并非为了吃出甜味，而是利用味觉掩蔽效应，用极其微弱的甜强行压制住粗糙的苦涩感。记住，糖的量必须少到舌头察觉不出甜味。这不仅能柔和口感，糖分在热油中还能产生轻微的提鲜作用，让青菜保持清甜爽脆。第4名，煎荷包蛋。煎单面蛋时，底部的热量很难传导到顶部的蛋黄。如果在鸡蛋周围的油锅里滴入几滴冷水，并迅速盖上锅盖，剧烈气化的水会瞬间在锅内形成一个高温高压的微型蒸汽舱。水蒸气有着极高的热传导效率，它能从上方迅速将蛋清和蛋黄表层焖熟。这样煎出的荷包蛋底部焦脆，上面一层白白的凝固水光，切开后依然是完美的流心质地。第3名，炖大骨汤。骨头中含有大量的磷酸钙和胶原蛋白，但它们在纯水中极其稳定，很难溶出。在冷水下锅时，滴入1小勺白醋，若酸性的环境会缓慢地侵蚀坚硬的骨骼结构。酸性不仅能促使骨头中的矿物质加速剥离融入汤中，更能极大地加快骨胶原的水解反应。坚韧的胶原蛋白被水解为凝胶，配合翻滚的沸水使脂肪发生乳化，一锅清汤就能迅速变成口感黏醇、醇厚浓白的极品高汤。第2名，泡发干香菇。干香菇之所以鲜，是因为它富含天然的鲜味物质鸟苷酸。但如果你只用清水长时间浸泡，这些珍贵的水溶性鲜味物质会大量流失到水里。在泡发的水中加入1小勺白糖，糖分子会迅速提高水的渗透压，形成一道物理屏障。这道渗透压护盾能阻止香菇内部的鸟苷酸过度渗出，
同时糖分还能加速水分进入香菇的干瘪细胞。泡出来的香菇不仅速度快，而且肉质肥厚，鲜味被牢牢锁死在菌肉里。第1名，炒菜出锅前。它是无数大厨绝不外传的秘籍，也是90%的家庭掌勺人这辈子都没试过的锅边醋。醋如果直接倒在菜上，那叫吃酸。但当陈醋淋在超过200度的滚烫锅边时，剧烈的高温会让酸味的来源醋酸在接触食材前就迅速气化挥发。就在挥发的一瞬间，残留的微量醋酸会与食材本身或调料中的醇类物质发生剧烈的化学碰撞，生成一种被称为芳香酯的挥发性气体。这股气味一出来，腥味秒变香味，一盘普普通通的炒肉片立刻就被注入了大饭店才有的锅气。好了，如果你觉得本期内容让你对每天的一日三餐有了全新的认识，请不要吝啬你的点赞，并分享给所有你关心的热爱下厨的亲人和朋友。感谢您的观看，下期也会给您带来更精彩的内容。